姊妹大家平安，平安，真欢喜，咱同心来敬拜咱的主，咱的上帝。这个时阵，邀请咱做伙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阮伫你的面前，你看透阮的心，你爱阮用心灵、用诚实来敬拜你。主，阮坐伫你的面前，阮的心嘛伫你的面前，阮要领受对上帝来的祝福，阮要领受对上帝你来的祝福。你帮助阮，你成做阮心的力量，你的话嘛要成做阮的能量，收拾阮是，让阮的目睭看往外面来看的时阵，真正多，互阮看袂牢，真正多，阮毋知影，阮要安怎样来行。但是主，你来到世间的日子，伫先知咧预言咧参悟的时阵，这个主上帝你的百姓，因徛起的时点，因生活的影响，其实是和阮即马差不多。有最的惊吓，有最的束缚，但是先知参悟讲，有一个比赛啊要入学。阮伫12月份开始，阮的名字圣诞，伫顶礼拜台港节的第一主日，伫即礼拜第二主日，其实拢有伊的主题。第一主日是期待，第二主日是备办准备。主啊，环境是遮尔啊扰乱，我要安怎样来准备阮家己？如果阮一目睭若是看伊环境，阮只有惊吓、尿尿喘。但是主，你爱阮的目睭、心目是主神的上帝，是耶稣。阮的心通有一个备办阮家己，虽然患难，虽然艰苦，总是伫主你的内底。你主耶稣，你伫马槽来出世，迄个卑微，拢无影响着主的荣耀。阮有愿伫阮的心中，要准备，要将阮心中的惊吓、犹豫、黑暗，阮要甲伊扫除。主，你互阮用心来准备有主，你要降生伫阮的心中。阮的教会开始要准备，有圣诞树，有圣诞要举行的活动。就迄个筹备是几个月前就开始。阮面对这个事工的时阵，虽然滴真无用，但是阮的心要用祈祷来激励伫主。阮的心要有好的备办，这就是准备。求主你的圣心，甲阮三甲里面，求主你的疼充满伫阮的当中，阮要领受对上帝来的祝福。求主你诚侪阮的帮助，互讲的，互听的，拢领受主你的能力。阮将阮家己摆伫主你的面前，求主你甲阮同在。祈祷奉耶稣的名，阿门。开讲节的第二主日，就是准备。今日，咱的团队伫花期礼拜堂的讲道题目是最后的准备，只是准备，只是配合这期的一个教导。顶礼拜第一主日，台港节第一主日是期待，然后第二主日是进入准备备办，第三主日、第四主日，伊有无共款的主题，但是这是伫教会这期进入圣诞节的时阵真重要的一个主题准备。有教会因会用一个蜡烛，为咧用
白色的蜡烛，迄个是代表耶稣基督。啊，第一主日就点着一支蜡烛，第二主日就爱点着第一支、第二支蜡烛。啊，无共款，但是咱无即个形式，咱是伫咱的心中，伫咱的心中来准备、来期待、来领受主要出世伫世间。主要出世伫世间，这是2000年前的实现的事实。但是，当年12月圣诞节的时阵，咱拢有即个海港节，咱拢咧期待耶稣真正出世伫世间啊！耶稣真正带来救赎伫世间所有人的心上啊！但是世间人遐尼济，70亿，啊，咱即部就是其中的一个。如果你知耶稣出世为着人类，安尼和你有啥物关系？是70亿分之一，迄个有伊要去做。但是咱若是准备期待讲圣诞节，耶稣请你来阮的教会，耶稣请你来阮的家庭，耶稣请你来我的心内。安尼的时阵，迄毋是70亿分之一，迄是有幸你和耶稣的关系。当年的圣诞节，咱拢有真好的准备庆祝，有侪的活动，不管是病院、中华基督教病院，还是伫教会，还是伫咱的社区音乐会，还是咱的工作点。你为着你的同事准备一个圣诞的什么活动，还是你的学校，你咧为着你的学生来准备，你咧准备的时阵，你的心爱先邀请我先避免我家己，互我迄个心中上较重要，迄个所在是要分别最善，要邀请耶稣入来伫我的心中，因为我真正是安尼咧准备，安尼逐摆你咧准备遮个活动，准备遮个圣诞节的遮个时间的时阵，你的心中才会有喜乐，才会有盼望，才会当清楚迄个重点伫倒位。你若无拍开，为着你的心做准备，请耶稣进入伫咱的心中的时阵，你看见遮个时间、遮个计划有一点点仔的无完全吼，你就可能会开始直骂创啥，啊，然后吼，整个的团队都有可能因为你会无好声扫，因为什么安尼的时阵，咱的心会受足大的伤害。会感觉讲，我就是出去好，为什么这个了我，风险个了我，创啥，足侪埋怨的为你的入来啊。当这为你入来的时阵，咱犹原会努力把这个时间完成啊。但是伫咱的心中，耶稣鼓励咱太远的，咱的心无快乐，咱的心甚至是悲伤、艰苦，就是。如果咱若是准备遮个圣诞的活动，咱领受的、咱承受看到的是咱即种的情形的时阵，其实我要甲咱讲，耶稣无愿意咱来准备遮个活动，因为遮个活动对咱无帮助，对看见的人伊嘛看袂到迄个爱的生命，那安尼是无好的，所以迄个准备。最重要，毋是叫别人去准备，是咱家己来到你上帝面前来准备。真像咱的教会即马也阁无牧师对不对？咱拢咧为着咱的教会遍牧的即个时间咧祈祷对不对？你爱准备你家己讲上帝，如果你安排一个。合伫上帝心意，要来
幸福到过无过的牧师的时阵，我要安怎样学牧师同工？我要安怎样替牧师祈祷？毋是祈祷讲我有一个条件，1、2、3、4、5，安尼安怎，然后我来看，拢下伫我的心愿上帝这点，安尼是毋对的。咱是爱明白咱家己，互上帝合用的人伫遮来无用的时阵，咱是准备来配合。有时做法、想法一定拢会无共款，但是咱爱记得上帝，上帝啊，你爱我安怎配合上帝的性格？因为咱拢是有罪人，上帝拣选咱成做伊的囝儿，上帝拣选咱来合伊同工。咱毋是祈祷讲上帝你爱合我的心意，乃是咱爱祈祷准备咱家己合你上帝的心意，安尼咱的心才会得到上帝的欢喜，咱的教会也才会兴起上帝最主来引带来掌管，这是明白。好，进入伫今仔日的主题，对上帝来的祝福，对上帝来的祝福。任何的祝福，人若甲你祝福的时阵，咱会足欢喜的。好，想着讲，生日啊，祝你生日快乐。即马吼拢是迄个简讯啊，无就是迄个电脑的网络直接就写圣诞快乐吼。较无亲像以前，12月就开始写圣诞卡片寄来去，你收到圣诞卡片的时阵，你就会看，收到批的迄种感觉，祝福真欢喜。生日、新年、特别的节期，人若甲你祝福的时阵，你拢会感觉足欢喜。伫学生时代，你着老师，也是讲上班的时阵，你着领师、长官会祝福的时阵，咱的心嘛拢会感觉甜甜，咱的面就会浮现真水的笑容，会充满幸福的感觉，迄是祝福。对人来的祝福，咱就会足欢喜。其实我要甲咱讲，上帝伊嘛是足爱祝福人，上帝伊嘛是足爱祝福人，但是上帝的祝福和人的祝福较无共款。伫旧约时代，上帝对两个人祝福，不止两个人啦，我今仔日提出两个例，一个上帝对亚伯拉罕祝福，上帝甲亚伯拉罕讲来，暗时的时阵，你出来外面，某边的外面，你看天顶的星，你算会完无？算袂完太侪。上帝甲亚伯拉罕讲，你的子孙，我要祝福你，你的子孙要亲像天顶的星，遮尔啊侪。上帝叫出来到迄个海边的山讲你的子孙嘛要亲像海边的山，遐尔啊侪。天顶的星，海边的山，算袂完。上帝对亚伯拉罕的祝福是讲，伊的子孙要遐尔啊侪，但是啥物？上帝甲亚伯拉罕讲即句话的时阵，亚伯拉罕到底有几个囝？迄个时阵，亚伯拉罕有囡仔无？是连一个囡仔都拢无。但是上帝安尼来祝福亚伯拉罕。再来，上帝甲第二个人祝福，就是约瑟。上帝甲约瑟祝福的时阵上帝互约瑟目见两个梦。第一个梦是讲伊和伊的兄弟伫田园内底迄挖起个稻谷伊北个就直直正伫中，因兄弟10个兄弟北个迄个稻谷拍伫伊的，拢有伊拍败安尼伊目见即个梦的时阵，伊就甲伊的兄弟讲，伊兄弟听了的时阵就足生气的，你要做阮的王后，气到要死。佮第二个梦，伊梦见安怎？日头、月亮，佮11粒星，等于拍败。伊甲这个目镜甲伊的厝内底的人讲的时阵伊爸爸就讲，敢讲连你的老爸、你的老母拢爱甲你
快嘛，就受气下面。但是约瑟个老爸把这个目镜放伫心中，啊，这个兄哥遮受气的，吼，你要做阮的王哦，佮老爸老母拢要甲你拜。我若伊讲出这个梦的时阵，险险啊，着遭受迄个杀身之祸，吼，险险啊，着去互兄哥趁。这个兄哥趁着老爸叫约瑟去迄个旷野看伊故乡去来关心的时阵，着甲陷害，本来要互死的，啊后来无，甲伊卖去大金，哇！上帝的祝福，本来是祝福煞爱经历一段的艰难啊！约瑟伊着吼袂去埃及做奴隶，甚至佫去互关统，去互关监，啊到哇一段时间，足久的时间过了后，一个反转，啊约瑟真做埃及的宰相，啊然后这个故事咱拢都清楚吼。其实上帝对人的祝福，和人互人的祝福是无共款的。人对人的祝福，你摕到礼物的时阵，你足欢喜；你得到祝福的时阵，你的心甜甜有幸福的感觉。有时人对你的祝福讲啊，祝福你中乐透啦，还是中啥物啦？有当时人对你的祝福是无法度兑现的，无法度实现的。但是你嘛是笑笑，你嘛是欢喜。但是上帝对咱人的祝福咧，上帝对咱人的祝福需要时间的经历，但是上帝对人的祝福是绝对无落空的。到即马，咱来看，阿伯拉罕的子孙，真正比天顶的星，和海边的山同款算袂完。上帝祝福就是安尼实现。上帝对约瑟的祝福咧，有啊，伊做到宰相，佮因为伊伫遐会当帮助埃及人，无受到迄个饥荒的陷害，甚至佮救着伊所有的家族，无伫迄个饥荒的内底来死死。上帝的祝福，约瑟甲因的兄哥讲，恁早前的想法是歹，但是上帝的想法是好，是要救咱脱离迄个死亡。所以约瑟伊无对伊遐兄哥来怨恨、来报仇，反倒当是接纳，因为上帝早就有最好的祝福预范伫咱每一个人的生命内底。今仔日咱来看这段的圣经节，约翰福音第9章第1节到第3节、第6节到第7节，其实咱会当全部拢读啦。啊，但是吼，即个就是讲，一个出世青面的人，啊，耶稣来到迄个庄子的时阵，拄着一个出世着青面的人，啊，耶稣学生就会问啊，即个人青面到底是伊犯罪，还是伊的爸母犯罪，还是伊的祖先犯罪？耶稣应答讲，无，即个人无犯罪。伊的爸母无犯罪，伊的祖先无犯罪，只有要伫伊的心中来彰显上帝的荣耀。介这时阵吼，咱着苦难和罪画等号，因为咱人是罪人，所以咱会拄着苦难，嘿，是共款。咱嘛是会甲破病和罪放做伙共款。这是人的软弱，但是上帝毋是安尼看，上帝是甲苦难和祝福放做伙。这个人出世就是青面，毋是伊犯罪，毋是伊的爸母犯罪，毋是伊的祖先犯罪，乃是要伫伊的心中来彰显上帝的荣耀。所以，上帝的荣耀。苦难是共款的，伫苦难的内底，咱要看见上帝的荣耀。保罗伊的心中有一支刺，对毋对？伊一直甲上帝祈祷讲：上帝啊，若是会使，请你将这支刺对我的心中来摕走。但是上帝安怎讲？
无家己走命。上帝甲伊讲，有我的问题就够呀，因为我的问题是伫人的软弱内底来显得完全。上帝的问题，上帝的祝福，对上帝来的祝福，要超越这个苦难。这个青梅，咱看第60到第70的时阵，咱就会当看到耶稣吼，就配喙烂伫土里，啊，将喙烂搅土，哇，迄足开心的吼，足无卫生的吼。刘真荣医师，吼，伊是感控医师哈，这医疗内底绝对袂合格吼。耶稣是安尼呢，配喙烂搅土，啊，糊糊的咧。抹伊的目睭呢，啊，然后咧，讲你去洗，去LRND去洗。其实咱就是黑暗，咱就是有诶，咱就是垃圾，咱是土做诶。耶稣是照咱的原则，用安尼来帮助咱。是啊，咱拢真卑微，咱拢真无完全，总是耶稣伊安尼来。对待咱，然后叫咱去洗，迄个洗了啊，翻译是安怎？红青肯。耶稣叫即个青面的人去红青肯伫遐洗了，伊倒倒来，伊就看见，毋是迄个苦难一定陪着伊。当咱伫软弱、伫卑微，但是咱遇着耶稣的时阵，耶稣伊嘛是用迄种真软弱、真卑微，人看做无好的，但是伫咱的心中，咱愿意互耶稣差遣的时阵，但是就无共款，一定看见。咱爱甲即个苦难换，改换咱的观念，毋是苦难含罪做一伙，乃是苦难是要看见上帝的荣耀，所以苦难要有上帝的祝福。所以下面我要和咱来分享2个点。第一，苦难就是上帝包装过的祝福。苦难是上帝包装过的祝福。咱当时和上帝相亲，咱当时和上帝相好。敢是你完全丰富的时阵，你和上帝相亲？毋是。倘拄啊吼，我入来啊，吼范医师，我和伊问，和伊讲一寡话。可能我的即个是一个癌症的患者，伊第一摆是乳癌、乳癌，迄是8年前，差不多吼，8年前。啊，伊发现的时阵，就甲伊正面的切除，啊，做化疗、做放射治疗，啊，过2年，佮转移对骨头，啊，佮过2年外，就佮转移左边，啊，佮切除，啊，佮过2年外，发现到底肝，啊，即回。来伫中医，因为阮伫中医，本来阮是伫屏东，啊来中医看安怎样治疗，伫中医治疗，啊佮做超音波吼，发现伊的肝的肿瘤是愈来愈大的。我咧甲范医师问讲，啊，伊即摆超音波照出来的情形是安怎？伊正面的肝拢总是肿瘤啊，啊伊倒面嘛是高肝癌。啊，伫即种的情形的下面。我咧甲范医师问讲，啊，看人的体质，啊，这个生命的时间会当还佫有偌久？范医师甲我讲，毋是安尼看，咱爱看迄个新的药啊，有啥物效果啊无，也是爱继续治疗。迄个苦难8年来，差不多进入9年啊，进入第9年，这段时间内底是足侪的艰苦，但是。我陪伴伫我的即个身边，伊对伫切除，啊对伫逐摆的化疗、电疗，逐摆的治疗，我看见啥物？我看见上帝
想使阮这个教业的开展，逐摆的治疗拢是伫医生的迄个时间来完成。阮这个身体呢，拢无讲因为有阵是用一寡药啊，迄还是像会足加，就无法度继续第二摆的治疗，爱去恢复到一个抗战较继续，所以迄个治疗就一直移动，较济这拢是安尼。但是阮这为第一摆一直到即马，毋捌有迄移动过的迄个时间，就拢是伫医生的时间内底。为什么一个人会当有遐尼熬？毋是咧，迄毋是熬咧，迄是上帝的问题。阮即回照着讲我就真正安尼啊。法医师嘛讲，这实在是真无乐观。事实这是真无乐观，但是我甲阮姐姐问，你会惊死无？咱基督徒都拢是信主的人吼。阮姐姐伫闽南的中南教会做担任长老，伊甲我讲，我袂惊，因为我知拢是伫上帝的手。我就安尼，我就甲伊问讲，你是安怎祈祷？你是安怎祈祷？伊讲吼，进前当开始的时阵，我是足有信心把上帝祈祷讲上帝啊，你爱医治我，你爱医治我。但是即马吼，我的祈祷讲上帝，就你赦免我即个有罪的人，就你互我珍惜我的性命，就你互我合你的心意给你。遮尔侪苦难的时阵，伊的祈祷是讲，上帝啊，赦免我即个有罪的人，上帝啊，保守我的性命，合你会当给你。我知影，我是你的人，我死嘛是伫上帝你的手中。苦难是上帝包装过的祝福，当然咱拢期待，咱的命命，咱的癌细胞会当得到扫除，会当见证讲上帝讲我癌细胞拢除去啊，我是健康的。当然，咱是期待安尼，但是上帝的心意，若毋是的时阵，伫即个8年外来。阮兜看见我的即个，伊所经历的，逐摆，拢是合伫医生的医疗内底拢无移动。人人咧做化疗，人咧做治疗是愈来愈使，但是我即个伊的体重拢无变。无减，反倒当时较大箍一点点啊。阮即个的精神嘛拢足有力，伊伫教会的事务拢无减。迄种的心是啥物？毋是咧夸口一个人教，是夸口讲伫苦难的内底是上帝包装过的一个祝福。无有一个人会当好好来控制讲，我接受医疗的时候，我一定安怎合伫医生的迄个范围内底，我是一个模范生，毋是呢。真正是伫即8年的内底，我若转去屏东，我姐姐和姐夫因就会安尼去散步，有阵时去散步去运动，就是用行路的尔，看因手牵手，安尼对后壁安尼看，一个夫妻会当安尼三牵手来做伙行，迄个景况会互人感动。请问你偌久有捌合你的另外一半手牵手一起去走路去散步啊？苦难是上帝包装过的一个祝福。我嘛要用一个故事来向咱分享。有一个查甫囡仔，伊对细汉的时阵，伊就足爱，伊有一个心愿讲，伊要学柔道。但是伊散细汉，所以伊的父母拢甲伊讲，你食较大箍的，食较悬的，才互你去学柔道。但是伊10几岁青少年的时阵，发现一个车祸最严重，爱甲伊沿倒边的手去掉，减一支手。但是伊无袂记即，伊想要学柔道的即个事。伊甲父母讲，我要继续来学柔道。柔道啦伊的父母已经甲伊主动，即马减一支手啊，伊讲好啊，咱来去找，若是有教练要甲你教咱就来学。伊就去找，再到咧看到伊减一支手骨的时阵拢苦劝伊讲你放弃啦，无足困难的啦，你莫学啦。但是伊无放弃，伊继续去找教练。最后一个教练看伊了，减一支手骨，就甲伊问讲，
你敢真正去继续？你敢有决心、决志要好啊入道吗？伊对伊眼睛内底讲，我决志，我真正要学。啊，所以这个教练就甲伊教，甲教一个步数去，就甲伊教了后是讲，你好好去练，你好好去练，1个月过去，3个月过去，半年过去，幼儿甲伊讲，啊，这个步数你好好去练。和你做伙去练柔道的人，教练拢已经来教其他的步数，但是就是这个步数，你讲你着好好啊练，1年过了后咧，教练讲，即摆吼，我看你这个步数已经人家真熟啊，你家当做你的生命，你若想着柔道，你着这个步数着对啊，安尼吼，啊，训练甲1年外，感觉会使啊，着讲好，我要甲你带你，我要甲你报名去比赛柔道的比赛。伊讲啊，我敢若晓1步尔呢，啊，你敢毋当比赛？无问题，1步有够个啊，继续去比赛，就真正去比赛。对，初开始1步，一直进步，啊，比赛到最后吼去冠亚军安尼。嘿啊，伊会惊咧，我敢若1步尔，我会当安尼，愈来愈食力啊，愈来愈困难啊，啊，逐个比赛对手愈来愈强啊，啊，伊就甲教练问讲，我会使吗？教练甲伊讲，无问题，你已经甲即个步数当做你的你已经含即个步数含你的生命合做伙啊，无问题。伊就真正教练互伊的信心，伊嘛努力安尼比，真正冠亚军的时阵嘛互赢过啊！哦，摕冠军，足欢喜，足欢喜，啊，就转去努力，就和教练赢做伙。伊嘛是会有一寡疑问啊，伊甲教练问讲：教练，为什么我敢若一个步数，即个步数尔，我哪会当比得冠军？教练甲伊应答一个问题讲吼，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安怎？因为柔道内底的上重要的一个步调，即个步吼，你已经足改囥去。你足熟甲吼，含你连结啊啦，所以你上重要，你得吸收着，这是第一个原因。啊，第二个原因是安怎？第二个原因是吼，人若要破除你即个步数的时阵吼，伊一定爱摕着抓着你的倒手的手骨，伊就会当甲你破解即个步调啦。啊，拄啊好吼，啊你就无倒手。啊！你着拄啊无倒手啊，人着无法度破解啊，所以你软弱吼，诚做你得成的一个困难啊，痛苦、苦难是上帝化作为的一个祝福。咱毋通甲上帝祈祷讲上帝啊，请你甲我的苦难拢负去。上帝嘛无一定安尼甲咱听吼，反倒都是上帝，互咱伫苦难内底吼，佫较会晓。大声甲祈祷，大声安甲主要所掠条，甲上帝掠条，上帝就诚做咱的开难。这是第一项我要和咱分享的。苦难是上帝包装过的祝福。第二项我要和咱分享的是安怎？上帝要照着你的苦难、你的软弱来祝福你，来祝福你，嘛来祝福别人，嘛来祝福别人。咱经过迄个苦难的时阵，保罗伊甲上帝讨讲，求上帝将伊的刺煞开。上帝甲伊讲：我有我的问题，能够甲伊用啊。所以保罗伊是带刺咧去传福音的，但是伊带着刺咧去传福音的时阵，伊传福音的果效是非常有力的。以前彼得伊跟对耶稣的时阵，吼。甲耶稣讲，就算就算我爱为着你死吼，我嘛甘愿，我绝对袂无认你。但是假提3摆，伊进前伊就3摆无认主啊！伊看见上帝耶稣的眼神的时阵，伊就随去反悔，对不对？伊是有罪的人，后来咧，伊清楚知影伊是有罪的人，伊看见足爱耶稣的时阵。伊大发的心，为着耶稣去传福音，伊是承受嘛是侪侪的苦痛。到后来，伊互人嘛是互掠，
嘛是爱定死十字架啊，吼，啊，伊讲吼，耶稣是正定伫十字架，啊，我吼袂晓即项，耶稣平平安尼正定，伊是倒定，伊嘛是为耶稣来定十字架，伊嘛是一个安尼来过生，但是伊带着苦难来祝福，来为着福音来传扬的时阵，迄是更较有困难的。足侪时阵，咱所承受的苦难是祝福咱家己，咱所承受的苦难嘛是带着祝福，以后来坚固和咱共款的遮个人。共款，我嘛是用一个故事来和咱分享，就是宣教师的故事。吼，宣教师侪的见证的故事，互咱真感动。有一个宣教师伫伊少年的时阵，伊就甲上帝发誓讲：上帝，我要互你用，啊，我要去非洲，迄是几百年前的代志。我要去非洲，迄个时阵的非洲也有害人会食人。啊，这个宣教师，伊讲伊要去非洲，所以伊就开始准备安怎语言，准备。圣经神学，准备，因为迄个非洲的所在是医学做丰富啊，伊嘛是准备一寡卫生教育，一寡医学很简单的，伊安尼咧准备。伫伊要出外的半年前，迄时间要出去的半年前，伫伊的身上发生两件代志。第一件，伊发生车祸，家一支骹骨断，伊就爱倒加骹。第二项，伊原本伊的目睭足好诶，无近视诶，但是伊准备诶内底，伊才发现讲，哎哟，雾看无啊，啊需要挂目镜。但是迄个时间点未到，伊发生即两件代志伫伊身上诶时阵，伊犹原甲主讲，我好好诶时阵，我要互你用。即马我减一支骹，我一支骹包加骹，即马我挂目镜，我犹原。无要退时，要真做宣教师去到非洲的所在，伊照迄个时间出发，去到遐个时阵，遐非洲的原住民，因嘛是共款要杀人啊，要食人肉啊，啊，着伫迄个所在，伫趁个暗时的时阵，伊着摕迄刀啊，安尼冲入去，一刀来开落安尼，嘛毋知要开落啊，啊，着开落的时阵吼，搁开入伊个骹啦。啊，抬着大力扣落去吼，迄只骹铿一个啊，刀啊飞出去安尼，啊，遮原住民惊着，迄一边抬落去的时，应该是倒飞啊，然后就是但是迄声音无共款，啊，结果迄个宣教师起来讲，发生啥物代志？啊，到底是发生啥物代志？既然毋是花疼啥咯，啊，遐原住民紧走，啊，第二暝吼，因就毋敢安尼饲住第一暝安尼冲入去，因就伫外面，伫遐咧顺，啊透过迄暝吼，伊看着佫愈惊遐，到底是惊啥？因看起一个现象，迄宣教师伫伊面前咧困吼，啊伊目镜吼放伫迄个桌顶，啊目镜吼，啊一点仔光的时阵就反射哦，伊毋捌看过目镜，伊讲吼，哇！是神，伊人伫遐困，目睭伫遮咧顺着，任伫遐咧看，哇！这是神，这真正是神，咱爱来拜伊。啊，后来咧，因原本甲这个宣教师当作神，啊，宣教师还因有机会直接甲因甲救主上，甲救主耶稣传互因，甲上帝互因救上传互因，互因就因为安尼来到伊。对伫这个宣教师，因哪有可能去想着讲？伊安尼车祸断一支骹，伊目睭啊近视，伊的苦难是救着家己，伊的苦难嘛带来将福音传入去伫非洲。当然，迄几百年后啊，即马无阁有即种情形，但是每一个人咱真正毋知影咱承受的苦难到底是要安怎样来成就上帝的荣耀，但是伫约翰福音16章33节，伊讲：我将这个事甲恁讲，我将这个事甲恁讲，是
是要互恁知，爱伫恁的心内有平安，有苦难啊。咱拢甲苦难含罪放做伙啊。但是上帝甲咱讲，甲这耶稣甲咱讲，苦难是上帝包装过的祝福。苦难，上帝要透过这个苦难来祝福咱家己，嘛来祝福周围的人。上帝甲这耶稣甲咱讲，是爱咱的心有平安。伫世间，咱拢有苦难，不过咱通放心，因为耶稣已经赢过世间，所以咱伫即个世间，不如耶稣10项，永远是有8、9项。同款啦，同款啦，要搁伫罪的内底啦。但是上帝已经甲咱讲，苦难是上帝要彰显上帝的荣耀，苦难是上帝放纵过的祝福。咱已经了解上帝甲咱讲，这个事是要互咱的心有平安的时阵，伫世间咱有苦难，但是咱通放心，耶稣已经赢过世间，咱嘛会当听候，亲像阿伯拉罕，亲像约瑟，用时间、用信心、用咱的生活、用咱的生命来体会上帝的祝福，绝对无落空。这嘛是咱为什么逐年咱拢咧庆祝圣诞节？咱用足多的手法来设计足多的节目活动，要将这个好消息传扬出去。耶稣赢过一切，耶稣要享受咱平安。所以伫世间的苦难，咱通放心，因为耶稣已经赢过世界。咱和耶稣嘛同款，要经过这个苦难来得到胜利，来赢得上帝的胜利。咱做伙来祈祷。希望阮的上帝，阮伫你的面前，阮感谢你，你真正将你的话甲阮讲，是要互阮的心有平安。伫世间，阮有苦难，就当阮通放心，因为耶稣已经赢过世间。阮邀请耶稣进入伫阮的心中，互阮的艰难，互阮的困苦，互阮的病痛，嘛会当靠着耶稣手术的力量，阮通赢过。因为耶稣你已经赢过这世间，跟对耶稣，阮嘛要赢过这世间，得着胜利来荣光上帝，来利益别人，来造就阮家己。上帝恳求你帮助阮，互阮的目睭毋是干那看见迄个苦难、艰苦，互阮的目睭是看见自由的，你会大大祝福你，阮的国家、阮的教会、阮的家庭以及阮的本身，就是上帝你的话语常常放伫阮的心中，互阮有力来行人生的道路。愿祈祷，互耶稣的名。